同学们到饭点了，简简单单，接着又豪横一下子。凉皮子，一盒酱凉皮儿，正好。哎呀，太香了，吃的都忘我了，老姓啥不知道了。老大妈到饭点了，简简单单啊，今天吃的有意思了。一般还真不厌你啊。这个扯淡扯淡就是来的，知道是啥不？老铁们知道不？扯淡扯淡啊。
这玩意儿小时候都吃不着啊，爹妈不让吃，老得劲儿，老干了，咱也不知道成没成啊，反正，反正挺像样啊，挺像样，给它开开呗，那个像开盲盒似的，味儿可挺好。哇，哎呀，啊，又香了，
哎呀，头儿我整还成功呗。终于吃到土大妹了，这就我吃的多准。长时间，太香了！老北京，老白，我好像又冒汗了啊！